赵哥算第一代的曹大哥啊。第一代后来才有曹大哥。干掉龙，对，因为他第一次就是一哥，因为很少人会在摄影棚里面直接三字经的，对，他是直接对的哪一集？哇，哦，腰一炮而红，没有，这个叫什么？你知道吗？现代人喜欢真心话，对，很他是发自内心，我们是真性情，真性情嘛，对不对？对，玻璃心，玻璃心脆弱，真的脆弱。而且他这个人啊，一根肠子通到底啊，没错。有一次打哈欠呐，我还从嘴巴里面看到瓷砖呢。他真的很通哎，心胸都变开了，是心地宽阔。赵哥有他自己的坚持啦。我们刚看到一个工作人员一直拿着赵哥的名牌啊，有愁眉苦脸啊，愁眉苦脸。他问他什么了？他说没有赵哥不贴。那我说那你就去把它化掉嘛，他晚上就收到啦。讲到化掉，在讲曹大哥的最忌讳，你不要再讲录化掉的东西。这个问题我们最后还是要问清楚。有在化那个叫什么？那个潘老师，潘洛迪。你到底他化给你，你有收到吗？喂，怎么忏悔？没有，他是说看吗？他是说纸扎录影带。太过分了，这个头痛。过分了也没关系，下次你的节目就安排他来，我也做一个词浴缸，请他跟他玩一块洗。没有，其实曹大哥最 care 就是说他没有做一个纸的哨子。是的。喂，需要他讲吗？乱讲啊！乱讲吗？乱讲。那这四位，哎，小优是刚美国回来。对，刚有前阵子去游学，哦，为爱走天涯吗？是为爱走天涯，稍微进修。我吓了一跳，还以为你被我们节目封杀了。没有，没有，马上就来报道了。对呀，你要常回来让我们消遣啊。想念他呢。还有我们这个曾小丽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漂亮，真好。还有红裙哥，今天你们是真正要来帮他们讲讲话，对啦，也是朋友，他也是贼哦，对，因为这里面有一些信是他们写的，对，而且我想要跟就是三位前辈讲说，有一些话你们可能听了会觉得不舒服，但是我们都是真心的，你我是想要对你们说，请你们虚心接受，虚心，哇塞，哇塞，干嘛？这是私底下不是这样。预想的口头禅呢？今天大家好好注意啦，两军对战，死伤必然无数。我们也邀请到一位国际级的礼仪师，邱友明。这个是要看他们心跳有没有反应，对，看他们的自律神经、情绪的反应。哦，因为有这么多的后辈对他们的批评，不管是不是建设性的，我们要看看他们的 EQ 表现。哦 ，EQ， 你的情绪控制。刚刚可是讲到自律神经，他们并不是每个人都有自律神经。哦，有的很少，有的是没有这个东西。你讲的好像他要颜面神经失调，是不是？是他的意思，我是一个根本没神经的人，怕等下测不出来。他又没说你。对啊。我懂他。好，三位冷静。我们这边测的是 EQ， 对不对？是的。但我们所谓的 EQ 就是情绪控制，是另外一种叫 IQ，intelligence， 漂亮，就是你的智商，智慧，你智商的控制有来自于先天还是有后天的？有没有生下来就是天才，有着后天的地才？哦，对。比如说我一位妹子。蔡依林就是哦，他说他是地产，那所谓的另外一种叫 SQ 就是新加坡航空，那是social，哎，怎么了 ？SQ 你们真要了解，那是叫 relationship 啊 ，SQ 有没有 relationship 的人际关系哦？你智商很好，你情绪控制很好，但是跟团体。能不能融入？哎，这是今天刚好来的三位很难融入的。乱讲！我们是自己有自己的风格，我们不需要跟团体融入。了解，对不对？而且三位坐到这里会红，是有自己的特色。哎呦，他没有红。听严明说会红了，我们在捋自己了。捋稿的时候，工作人员想说，哎，有没有什么好话或好事情？对面三位啊，哎呦。今天把自己的日子搞成这样，还会有什么好？我们搞什么样了？我们搞什么样了？宪哥，我先问你，宪哥，你想一想，在座对面四位是人吗？哎，讲的是人话吗？对不起，我想坐过去，我想坐过去。这个我否定，
他们说你们是人吗？他们是，他们是人形畜生。宪哥，宪哥，你看我，我连搭腔都不想搭，因为在我的眼中，我一日偶像，终身偶像，我各些这些丑八怪没有作品，回应他们干嘛？哇，我回应他们干嘛？民国七十年，你们在哪里啊？对，话匣子一开，大家讲不完，咱们直接就来，好吧？各位。这里有三个歪腰油桶，哎哎，调正了，调正了，我们现在把它调直了，对对对，还没被打到。每一个人有没有？这是潮阴潮地府来的，不是潮潮西皮西潮区啊，这个是 Vicky， 有没有看到？这不是赵哥的，来红色先来，实话油桶，诚实说出来。面对三位资深前辈，来自艺能界，超过百封恐怖信函，你能 hold 住情绪，完整回答所有问题吗？大家的心目当中，你个人认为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我觉得我是给人家很热情、很温暖的。哦，热情温暖，还有呢？还有吗？有没有不好的地方？哦，不好，可能就是鸡婆加白目。哎呦，哎，这蛮鸡婆加白目，听起来这是一道菜哦。鸡屎白，鸡婆加白目耳。对，好好好，来来来来，我们直接就看了，好不好？你自己来来，可以走是不是？你自己。一打开里面就有一些信是要写给你的，哇，好多雪片般的，打开打开打开，哇哇哇哇哇哇哇，好多很多哎，来来来来来，对呀，先随便挑，我就随便抽，是不是？而且是黑暗的现实批，有没有？刚才你帮我挑，来来来，哦，随便挑，来来，敢看吗？还是我帮你？哎呦，是不是一直生不到儿子，好可怜哦！其实人家有给我生子秘方，提供给你下一次试试。对啊，哎，我很好奇，说你跟屈哥那第四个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亲生的？是亲生的，长得跟屈哥一模一样。真的？哦，那真遗憾。没有，我真的一而再、再而三强调说，我真的不是为了生儿子，就是纯粹兴趣嘛，纯粹喜欢小孩。哎呦，生了四个女儿，没有儿子，不遗憾吗？不遗憾啊！真的，有必拆啊！不遗憾，不遗憾啊！